队变身，救援队变身，准备就绪，恐龙救援队出发！是只三角龙，不用担心，我们是来帮你的。先让它安静下来吧。哇，这些藤蔓缠绕的太厉害了，看起来不好剪断。三角龙身体庞大，掉下来很危险的，我们要做好保护措施。下面放个充气救生垫吧。漂亮，现在我们可以放心的捡藤蔓了。哎，哇，这些藤蔓太多了，我们出去捡吧。嘿，最后一根了，一起捡吧。Let's check for any injury. 气垫不需要了。现在检查一下伤口，只是有点划伤，我们给你涂上药膏，你很快就会恢复的。药膏涂好了，起来试试吧。三角龙，下次小心啦！恐龙救援队任务圆满完成，恐龙救援队，加油！小朋友们，三角龙超可爱，它脑袋大大的，长着3只尖角，还有个大大的颈盾。虽然个头大，其实是吃草的，遇到危险就用尖角保护自己，是恐龙界的小卫士。紧急救援！紧急救援！有恐龙需要紧急救援！小丽，是紧急救援，我们出发吧。好的，好像是只大恐龙发出的求救信号。恐龙救援队来了，救援队变身，救援队变身，一切准备就绪。恐龙救援队出发！那是一头霸王龙，恐龙界的王者，它怎么了？霸王龙，我们是恐龙救援队，我们是来救你的。首先，我们要对它进行扫描。头颅没有问题，身体骨骼也没问题。奇怪，哎，有可
可能它的牙齿出问题了。真的是牙齿的问题。霸王龙，请张开你的嘴巴，说啊！恐龙救援队，快进霸王龙的嘴巴里去！啊哈，是这里！天哪，这里也太脏了！哎，先帮它清理吧，清水冲洗。我来把这些异物给移除。哎呀，呀，哦，哎，哦，这颗大蛀牙应该给拔掉。干得好！拔掉的牙根部分需要做消毒处理，避免感染。哎，终于完成了！嘿，霸王龙，你不用担心，新的牙齿不久就会长出来。哦，它看起来好多了。恐龙救援队，任务圆满完成，回家吧了，恐龙救援队出发！霸王龙，再见啦！小朋友们，霸王龙超厉害，它体型巨大，牙齿像锋利的匕首，是凶猛的肉食恐龙。两条后腿粗壮有力，跑起来可快了。曾经称霸地球，是恐龙世界的大霸王。